哇，大海呀，太棒了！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呢，咱来到一个海边的饭店。据说呢，这里面的海鲜呢都是现打捞上的，而且呢，这个地方也是一个旅游小景点。咱们今天呢来这看一看啊。走。啊！哎呦我，现在去点菜啊！像海鲜市场似的。人太多了，走，咱们先进去参观参观，一会儿出来再点啊。上去看看。看，别有洞天吧？客房呗，咱一会儿看看客房什么样的，是不是？300到1600-700块钱不等。对呀，那是赶上5星级酒店了。这海上鱼肉有没有那个仙本那那种感觉？感觉设计完也设不到哪去了，吓死了！哇，大海呀，太棒了！这挺独特的，是不是？这风有点大，是不是？看见没有？抖音合作伙伴啊，我和春天撞个满怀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川，我给大家表演个绝活，叫做大石碎胸口。好。看我身后这个位置，看到没有？这就是真正大名鼎鼎的黄海，非常壮观啊！下面就是养殖餐厅，这还挺好玩的啊。这还有迎春花。我想看一看房间啊啊，对，还有房间。哎，这个真能烧。它是能烧是能烧，但是烧不了炕，它能烧锅，是不是？这怎么就洗澡的呗？哎呀，我的妈呀，这都是洗澡的。对付一下，满足那个居住环境。饿了啊，溜达一圈，咱们进去看看啊，饭摊怎么事啊？咱俩再完了，到那边去，我也不会蹭啊。是这么个事儿，我自己拿了个茄子，我这个茄子是纯有机无公害的，你能不能帮我做一个茄盒？咱家也有茄子呀。咱们那个茄子没有我这个茄子味儿好。那俺家茄子多好啊！你就说我这个吧啊，搞定。这有小花，挺好的，就搁这儿坐吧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上了咸鱼饼了啊。哎呦我，像虫子一样的那个，那不怕咱笑话，真的。上晚上真头一次吃啊，尝尝。本来点个茄盒嘛，这人的生意太好了啊，后厨太忙了，给我商量能不能用我的有机茄子做一个这个是什么？扒茄包啊，这个透不透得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我得赶紧吃饭了啊！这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够用啊！